我错了，我自以为是，我一把岁数了，我在这儿跟你装厉害。你要辞职呀？我问你话呢。那你辞职了，为啥不跟我说一声呀？你愿意跟我一块去云南吗？谈恋爱是两个人的事情，你根本没有给我选择的机会。妈，介绍一下啊，我女朋友季南佳。我爸姥姥姥爷接出国，你以为你还会留在北京吗？ 说好了，我自个儿事儿自个儿做主。对不起，喜欢你，是我许言这辈子做过最不后悔的一件事儿。晶晶，我想你了，我超级想你。无论一个人走到哪儿，心安的地方就是故乡。